好羡慕，大儿子有8亿房产，很好啊，老婆最正了。哇，真的要和大儿子讨教几招呢？他让老公汪小菲乖乖将市值约3.6亿的房产登记在他名下。这栋建案位在北市信义区，他们年中时买下顶楼225平和4车位的豪宅。和萧亚轩、房祖名当起邻居。除了这栋外呢，大 S 名下还有2栋豪宅皆位在信义区，其一是他2009年未婚时购买，坪数约124平，市价约1.8亿。2011年婚后呢，他砸2.7亿买下全幢坪数含车位约176.3平的豪宅。哎，这样看下来，大 S 屋子越换越大的说，累计市值高达8.1亿元呢。对此，大 S 回应，因为有一双儿女，房间不够用，才动念买屋。至于为什么会登记在他名下呢？他解释，因为小飞不是台湾籍，为了方便就登记给我喽。娱乐动新闻，报道。